Hello， 老婆们，夏天当然要做个干净清爽的女孩子。第一条是个 BM 运动风的平角裤，有点小 CK 的感觉。精髓它就是这个裤边，搭配起来露出裤头，超级辣妹。第二条是个中国风，前面是水墨不晕化设计，袈裟带镂空设计，拉高穿显得腿很长，本体是网纱的质感，超级柔软，穿上温柔很多。接下来也是我超喜欢的一条，很清新的绿色，简直像写了夏日的名字，设计了蕾丝和木耳边，上面还有小爱心。然后是一条中高腰纯棉面料的，穿上超级舒服，不闷热，包边设计很贴合舒适，同时还做到了很少女。接下来也是个超级嗲，很嫩很嫩的淡紫色，这条是冰丝无痕的，散落呼吸一样，绵绵凉凉，很透气，夏天穿一些紧身衣服必备这种无痕浅色。最后一条前面是奶青色的缎面设计，很有质感，腰间还有蝴蝶结点缀，后面整个是蕾丝，还有小花刺绣，穿上整个 C